大家好，我是实况主，不对，我今天告诉大家，我今天要正式宣布，影片名字改掉，所以我以后就叫做冰火小犬，所以以后大家不要看到冰火小犬这4个字，就以为我不是 Alan实况哦，所以就是我以后名字就叫做冰火小犬了啦。哎呀，然后还有我的表姐猫妹小皮，大家也可以去关注她一下。然后我拍这个影片的目的，大家懂这是什么吗？这影片的目的就是，拜拜，因为我这次只是告诉大家，我名字改掉而已，拜拜。